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5月31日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什么新闻重点。中度风台马外强度减弱，移动的速度搁真慢。气象局按算上紧，下暗会解除海上风台警报。高雄市卫生局将对好事多冷冻门有 A 型肝炎病毒污染，搁再罚好事多450万。北韩今仔透早发射一粒军事侦察卫星，附近的日本甲南韩透早嘛发出警报，也毋过北韩卫星发射失败。新闻先来看中度风台马外强度伫过去几点钟一直减弱，移动的速度是搁真慢。中心目前是伫鹅銮鼻东方的海面上往北西越，往北东移动。气象局继续发布海上风台警报。今仔北部、东部的正方面雨水较济，台南以北地区风是真透，东部的海面上风真透，海影嘛是搁真大。大雨一阵一阵，还佫有强阵风。台东南市绿岛平均风力甲阵风达到标准31，停班停课。花莲滨海前一天也出现6公尺悬的长影，其中花莲石推坪渔港因为港喙向东平，若到长影就大量的海水进入。这2天也伫渔港内底造成亲像海水倒灌的景象。渔民透早佫登去港边加强风台。涌浪强的话呢，我们港里面不是港了，跟河流一样。那这个可以看到我们的缆绳基本上都是1寸半或者是2寸的缆绳，才有办法承受住。宜兰市区透早也落大雨，部分地区地面真希望就出现这多状况，而且技师也只好暂停路边观察路况，才搁行。气象局继续发布马湾风台海上风台警报，2天以来，宜兰县大东乡的翠峰湖累积雨量已经超过260毫米，台中市和平落雨量也超过188毫米。气象局提醒，31东半部雨势会上厉害，尤其宜兰县山区爱叶风大水雨。气象局分析，马湾过去2天速度真慢，目前中心依然伫台湾东南方的海面，强度小可减弱，部分款有机会伫31暗时慢慢离开东半部的海域。目前台风预计在今天会缓慢的沿着台湾的东方外海北上，那大概到明天的下半天逐渐往东转远离，我们就有机会它的暴风圈是离开我们海上警戒的范围。那目前预测的时间最快可能是在今天的晚间到明天的上午这段时间。受风台外围环流影响，气象局也发布强风特报，南市有10到11级的强阵风。台南以北到苗栗沿海空旷地区，也有澎湖、绿岛也有9到10级的强阵风。民众要注意是不是路树倒去、怪物件落来，经过高架桥的车也要加注意安全。记者综合报道。气象局继续发布海上风台警报，嘛针对花莲、宜兰等7个县市发布大雨特报。东北部风雨是愈来愈大，今仔台东的南势甲绿岛停班停课1天。花莲早暗因为山区雨落了真粗，高寮便道、轮天便道为了安全拢先关起来。气象局是表示讲，上紧暗时会来解除海上风台警报。中度风台马湾接近，气象局发布海上风台警报，花莲山区出现较大雨势。30暗时，高寮便道甲轮天便道2个便道有警线封起来，等大雨解除才可开放。目前山区大雨特报，为了维护民众的通行安全，本分局辖区高寮大桥便道以及轮天大桥便道预警性封闭，等待大雨特报结束后再行开放通行。马湾透早2点已经到高兰鼻东方差不多430公里的海面，强度小可减弱，暗过依然有半径300公里。受外围环流影响，30主要落雨地区是宜兰山区甲台中山区，拢100毫米以上的落雨量。早暗甲今仔日雨势是上明显的时阵。从今天晚上到明天，台风持续北上的过程，将是明天下雨最明显的时候。宜兰地区、北部山区都还是要注意会有局部大雨或豪雨发生的机会。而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花东天气也比较不稳定，是容易下雨的。对了，落雨也要注意强阵风，这伫南市的米里地场已经正做强风受灾户，主人赶紧将这池仔撤离到另外一个治疗。南市甲绿岛因为风力已经达到停班停课的标准，今仔日停班停课1天，苗栗以南也要注意强风。台湾的西侧因为地形效应的影响，有一些深红色的区块。明天在苗栗以南到台南地区，还有澎湖地区，
它的风力相对也是比较偏强。气象局阁提醒，今日台湾沿海风险大，请大家尽量避免去海边活动。然后桃园以南天气相对稳定，台南高雄、金门要注意有36度以上的高温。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政治新闻哦，民众党的总统参选人郭文德甲鸿海集团创办人郭台铭，昨拢去金门迎新房，昨暗两个人嘛做伙伫金门看海，两个人敢会合作，引起真侪讨论。早起国民党的总统参选人新北市长侯友宜是表示讲，伊相信郭台铭是一个守护中华民国、清华民主自由的人，会遵守伊的承诺，继续支持国民党。民进党总统参选人罗清德、甲民众党总统参选人郭文德，也有鸿海创办人郭台铭，30受到邀请去参加金门迎新房的活动。郭文德、郭台铭共台互动引起关注，两个人除了做伙光桥，郭台铭暗时阁直接去郭文德休困的民宿，招伊做伙看海，甚至发出海誓山盟，这嘛引起双方合作的联想。合作是没问题嘛，就是说那我们是这样嘛，团结一切可团结的力量。我比较喜欢企业界的中南部的哦，有互补性要高了，互补性，因为总是希望开阔票的嘛。郭董就是企业界的，人家不会来当你的副手了。郭文德早起去金门景点参观受访的时阵，讲到副总统理想的人选爱有啥物款的特质，就是爱会当互相补数，希望开发票源。郭台铭早起去金门大学演讲，主题放伫咧 AI 甲规划未来。国民党总统参选人新北市长侯友宜讲，甲郭台铭双方的理念相斡，相信郭台铭会讲信用，会给支持。我们相信郭董都是守护中华民国、深化民主自由，跟我们的理念不但相近，也会信守承诺，支持我们。侯友宜早起嘛有去立法院拜会国民党团，甲党籍立委做伙食饭，讨论大选相关的议题。不过，在进行定调的过程当中，挺侯友宜的甲挺郭台铭的两派人马互相竞争，加上有风声讲郭台铭对定调结果不满，挺郭台铭的立委敢会参加党团大会，嘛引起外界关注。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中捷运进前，因为附近的吊车吊架落落来，造成捷运列车的乘客一个人死亡，10个人受伤。运安会今仔公布调查报告，指出讲。沿线的工程无风险的控管，无物件入侵预警侦测系统，是意外发生的主要原因。5月10号，台中新复发建南工地塔吊吊臂为高空坠落捷运轨道，列车随后弄到，造成1个人死亡，10个人受伤。国家运输安全调查委员会5月30号公布重大事故调查其中安全通告，认定捷运沿线建筑工程无风险管控措施，而且无大型异物入侵预警侦测系统，建议应该马上改善。监理机关要求营运单位评估装置主动式异物入侵侦测系统之可行性，以避免列车因撞击异物造成危险事故。重大意外发生了后，高雄捷运甲台北捷运已经先后针对小型的情景进行演练，颠倒是重大到目前为止也未有演练措施，民代甲交通学者拢认为步调太慢。那既然意外已经发生了，北捷、高捷都从中得到了经验与教训，并且立刻展开演习。那身为当事者。身为引起1死10伤的台中市捷运公司，你怎么可以不赶快进行这些演练跟相关的设备改善呢？北捷他们都已经都有预防性的去做演练了，那中捷已经发生了类似的问题嘛，更应该去做相关的演练。这个演练是非常需要的。中捷公司表示，去年9月到今年4月，拢有模拟列车障碍物侦测作动，也佫发生5级地动了后，物件落落去轨道的处理方式。未来会赶紧来甲双北捷运公司，也佫台北捷运工程局联想设置主动式异物入侵侦测系统。中捷将会跟北捷、新北捷及工程建设单位北捷局共同来研商设置主动式异物入侵侦测系统。该侦测系统因为技术需要连接到无人驾驶系统的核心系统，需要时间讨论。运安会强调，今年11月会搁再发布中捷事故事实资料报告，每年5月公布最后的调查报告，但是拢属于建议面，并无救济处分的效力。不过，台中市民进党团已经预告会启动议会调查权，厘清真相。记者台中报道。
高雄市卫生局针对好事多红验出冷冻鱼、冷冻草鱼有 A 型肝炎病毒的污染，罚好事多450万哦。消署嘛要求好事多爱伫今仔暗时12点之前交改善报告书，若无消署未来就袂接受进口的申报。美食卖场 Costco 冷冻鱼果连续出问题，可可兰冷冻综合鱼验出 A 肝病毒阳性，互高雄市卫生局罚750万了后，消署表示，因为后来市场佫验出可可兰冷冻草鱼有 A 肝病毒，所以佫罚450万。裁罚机关它还会审酌它相关的情节，类似它这个产品的量有多少。还有它销售的情况，综合审酌这些情节，然后予以评价以后，裁罚新台币450万元的罚款。消署表示，进前要求 Costco 爱伫5月31进前补件改善报告书，目前还未收到。那31暗时12点进前无交，或者是交了后，依然无法度调查清楚污染源，会无过受理唔过进口查验申报申请。另外，卫福部进前有告美国甲加拿大牛排加热产品的进口规定，有过期30天已经满，总共收到15条意见。消署表示，专联牛排开放是国际出色，多数的国家都是这个不限月龄的规定了哦。那目前从这个统计看出来是只有南韩、沙烏地阿拉伯还有台湾哦，是还有这个30月龄的限制。另外，什么时阵开放加拿大全牛龄牛排进口呢？林金虎指出，消署负责技术性的安全审查，将风险结果公告搁进行预告，后续甲农委会等进行跨部会讨论，边境管控措施调整，整体开放时间会配合国家的政策。记者综合报道。去年咱国内有将近3万件的诈骗案件，哄骗60亿。行政院今仔下晡要成立打击诈骗专责办公室，大动作来宣传。也毋过早起就有在野党是质疑讲，政府打击诈骗根本拢是画口号尔。原本一开始是后面想想不对。讲话颠颠倒倒，对金流交代袂清楚。原来这个社长的查甫人去互骗去，假做诈骗集团的车手。伊家己口罩当作是人头生钱口罩，伊去银行柜台要甲大条钱领出来，银行的行员感觉真妖异，赶紧报案。那你同学是89年次哦，1300也都可以当你孙子了，你知道吗？管区的接到通报去现场，甲银行的行员做伙查金流，打电话给受害者。一个伫高雄70多岁退休的老阿伯，还佫戆不爱相信100多万的财产，险险啊去互假投资诈骗骗去。全案讯后依洗钱防治法及刑法诈欺罪嫌移送侦办。国内诈骗真严重，为内政部的资料显示，去年有甲要3万件，财务损失有甲60亿外。要打击这类的犯罪，行政院提出打诈功能1.5，成立掠诈骗办公室，会伫31下晡揭牌。这都是换来南洋议员的批评，政府发要掠诈骗，不过算是看无效果。像我自己就是受害人之一啊！假的叶林传跑到我的脸书说：“你好，我们都报警了，都报案了，但是能够查出这个假面人在哪吗？”提出一张一张的资料，亲像台北市长罗秀燕、台北市议会议长叶林团等人，人面册拢去用偷用。南洋质疑讲，就算报案了后，嫌犯要是逍遥法外。面对中央大动作向诈骗宣战，诉求中央提出具体的作为，莫阁互掠诈骗永远敢若是口号尔。记者综合报道。鸿海集团今仔开股东会，公布率来公司的营运方向。因表示讲，未来积极来发展电动车、半导体，佮有低轨道的卫星。嘛强调讲哦，如果下半年鸿海伫 AI 人工智慧主机的业绩会有超过100%的成长。我觉得是蛮好开的。鸿海董事长刘雄伟伫影片内底做马斗士的汽车手，学到因的车是好开够顺手。不错啊，就是很黏脚的感觉。鸿海股东会31开会，这是疫情解封了后第一摆举行对外开放的实体股东会，除了派出电动巴士接送股东，也未少小股东透早都以各地赶过来。电子业来看呢，都是一个龙头了，他看得很远。今天就是来学习一下、参观，想听听看他未来有什么想法。期待很大，真的。怎么说期待很大？因为一直有持着他的那个股票很多年了。
股东会顶悬，劳用会甲股东面对面公布鸿海线去三大营运方向，都是电动车、半导体甲家规卫星，以及赶流行乐观看待 AI 伺服器市场。有估下半年鸿海伫 AI 伺服器业绩会有3位数的成长空间。我们最新的 AI 伺服器也搭载了 NVIDIA 的解决方案。鸿海单单在2022年伺服器的营收就达到了1.1兆元，囊括了全球40%以上的市场。鸿海去年营收超过6.6兆，每股获利也创下历史新高。伫今年全年营运展望是持平。劳用会表示，因为全球目前依然有地缘政治紧张甲通货膨胀这无确定因素，对经济前景有影响。下半年保持信心的看法。记者综合报道。体育署为了鼓励少年人参加体育活动、看比赛，甲本地的动子馆转型做青春动子馆。6月7日开始发落，目前是规划讲逐档拢会固定发，16岁到22岁民众拢通领。高雄市是个宣布讲要加倍，民众去高雄市的7大运动中心用500块，就当买价值1000块的会员资格，逐个月可会当抽奖。啦啦队活力开场庆祝高雄盐埕运动中心开幕。这座全国第一座结合室内体能3项训练的场所有真侪新设备，民众会当付钱使用。市府嘛推出着使用青春动资券的优惠活动，全部消费在我们的运动中心里面。那么我们运动中心这次推出的这个专案，就能够让你获得1个月的这个体适能健身房的这个使用的这个机会。市府表示，用500块青春动资券会当买到叮当2倍价小的健身会员，鼓励少年族群加来使用。青春动资券6月1号开放领取，国内有户籍，年满16到22岁族群拢会当领到500块。领取的方式是透过电子批包，1号当天就会当到青春动资券的官网来申请，点选着随领取了后输入的个人的资料，会当收到 QR code 付款买。使用的时阵，伫实体店面爱用 QR code 付钱，那伫线上的平台只是用付款买，但是结销的时阵，拢爱提供着身份证最后的4码来验证，才会当成功。我觉得还好，因为会看的人本来就会看，不会看的可能就是觉得好像没什么兴趣，还是会去领吧。不过有空才会去看，不一定就为了因为那一张券而去看。真侪符合资格的少年族群拢讲，因会去申请，嘛认为运动还有看比赛，也是个人的习惯，嘛有无符合领取资格的民众私下来反映，讲既然要推广，无应该有限制，还会当有较侪效益。记者王柳婷、林昭宽高雄报道。台南市伫6月底进前，路顶会全部拢换做 LED 的路顶哦。也毋过有议员发现讲有使用中国制的断电器，品质是真歹，有安全的疑虑。台南市的工务局是强调讲，明代质疑的这些设备哦有下规定，也毋过哦嘛已经搁再调查送验，若说真正有问题，会来依照契约规定来办理。台南北区文城3路规排的路顶拢换做 LED 的，市府为着要省电钱嘛，希望互民众暗时在用路的时阵会当愈安全。对2021年开始改换做 LED 路顶，但是这批路顶最近有民代发现，敢若是去用到中国无合格的产品，根本就无符合 CNS 的规定，而且电路故障的负担数敢若有2.5 kA， 连10 kA 的基本标准数拢无，都要求市府紧甲有争议的漏电断电器拢换掉。全无安全的，有当时人摸到影响电到吼。市府签的开口契约要10 kA 值以上，但其实根据网友的提供的资料，他有可能是拿大陆的浙江的一个产品，狸猫换太子，给它换贴标，上面只有2.5 kA。工务局本回当初时招标拢有规范，厂商就要使用符合规定的设备。针对这质疑，会赶紧去检测。2021年这批的 LED 路顶报告是有9年的时间，若是厂商真正违反合约，那呢一定会换掉。经过我们的监造顾问公司审查，符合这个契约规定呢，再安装上去的。那有关议员咨询呢？那个上个地点的录音断路器，我们昨天已经拔起来送验。台南市拍算要甲22万外支 LED 路顶换掉，目前包括台南市区7个西港嘉里拢已经换好。
也若当电机制主要是当中超过不合期所限定的电流的时，电源就会随禁掉，避免甲人电到。工务局表示，已经撤掉送检的漏电当电器，若查到不合规范，就会照规定办理，保护用路人的安全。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看，北韩之前才公布讲，已经完成军事侦察卫星的测试，要伫今仔透早发射。也毋过这款新型的卫星运载火箭，却因为阴影燃料系统无稳定，今仔发射失败，落落去海里。南韩甲日本今仔早起嘛针对首尔甲奥基纳瓦发布警报。公司警报一直伫南韩首尔市内搭，平常时人潮来去的街路暂时拢无人。南韩早起6点27分左右，侦测到北韩为平安北道东昌郡地区的南平发射一粒北韩公司军事侦察卫星物体，了后对首尔地区发布紧急避难警报。 자, 방금 들어온 소식 다시 전해드리겠습니다. 북한이 남쪽 방향으로 우주 발사체를 발사했다고 합동참모본부가 조금 전 밝혔는데요. 자, 일본 정부는 북한 미사일과 관련해서 오키나와에 있는 주민들을 대피령을 발령했다고 밝혔습니다. 日本政府伫6点半嘛紧急发布这警报，要求沖縄的居民马上避去附近建筑也是地下。 伫南韩当局伫几分钟了后，讲首尔警报是误发。日本嘛伫7点4分左右研判北韩发射飞行物体可能无危害日本本土也是国民的危机，解除这警报。北韩捌伫29通知日本政府，要伫31到6月11之间发射人造卫星。也毋过日本政府认为北韩是照着发射卫星的名，实际上是发射弹道飞弹，所以日本防卫大臣并且建议嘛伫同一天发布爱甲弹道飞弹拍落来命令，要求自卫隊伫東海甲日本的西南群島部署哪吒飛彈的部隊。本日、北朝鮮から弾道ミサイルと思われるものが発射されました。現在のところ、被害状況等は報告されておりません。それ以上の詳細についてはただいま分析中です。 经过北韩官方媒体朝中社报道，伫发射卫星2点钟半了后，已经确认卫星发射失败。这款千里马1号卫星载运火箭伫第一阶段分离了后，到第2阶段发生引擎燃料系统无稳定，失去推进力了后落入黄海。当局表示会对这重大缺点做调查，而且赶紧完成相关的试验了后做第2阶发射。南韩学者分析，这个军事卫星有可能叫做北韩发展核计划的重要关键。 선제타 교육을 위해서 정확도를 높이려면은 정찰 위성이 반드시 필요합니다. 그런 차원일 때 북한 자신의 핵무력 고도화 차원에서 필요성도 있고 또 더 나아가서 한미의 이런 정찰 위성 여기에 대한 맞대응의 성격도 담겨 있다. 南韩军方侦测这个北韩发射失败物体落伫南韩的西南荒岛属青岛西边差不多200公里的海域，如果会甲残骸合起来做技术甲零件的分析，甲调查是毋是用进口零件的相关状况。国际新闻台是同朋友。来看美国的印太司令部公布一段上新的画面，指控中国的战机伫南海空域，甲美国的军机炸落来。 代志发生的前一日，中国才打拒绝美国甲中国的国防部长伫新加坡对话。即马美国又搁甲影片公开嘛表示讲美中关系搁真紧张。画面内底一只中国歼-16战机，雄雄为正面切过来，飞过飞行机的头前。第四美军这只 RC-135侦察机飞过歼-16的喷射尾流，机身是海甲真大力。 美国印太司令部公布这段影片，指出日日美国军机伫南海空域飞行的时阵，去互中国军机拦截，而且做出非必要起事的举动，双方离差不多121公尺尔，根本就无咧要伊回安。美军强调讲，这是照国际法地形性通过。事实上，去年12月份，中国战机甲美军 RC-135才伫南海发生类似的事件。 迄当阵美军无法度，就要赶紧闪开，才袂烧弄。学者分析，美中伫南海竞争已经真久，这个事件可能嘛甲拜六礼拜就要举行的香格里拉对话有关系。
国他会希望的就是塑造出中国它是一个会去破坏当地秩序的一个角色。在这一个香格里拉会议之前，是让各国有一个共同的共识，对中国有更多的一个你要说挞伐也可以。因为前一天中国才拒绝美国国防部长伫咧香格里拉期间进行双边的对话，外界分析可能是北京不满中国国防部长李尚福去予美国制裁，嘛予美中的关系恢复受到阻挡。白宫表示，军事对话也是真重要。Military conversation is obviously critical to avoid any misunderstandings or certainly avoid what we see as competition. 目前南海情势愈来愈紧张，菲律宾海防队29宣布，为6月初1至初7，会伫马尼拉湾出海口，甲美国海岸防卫队、甲日本海上保安厅头一届举办3国海防部队联合演习，希望强化警备能力，应对中国的挑战。记者综合报道。罗西亚伫顶 AI 人工智慧的发展哦，互人真期待，也毋过嘛真惊讲会受到伤害。开发出开讲机器人 ChatGPT OpenAI 公司的执行长阿特曼，增加350个科技专家发出一张公开批哦，警告讲人工智慧科技特甲流行病，也是协助战争共款，有毁掉人类的风险哦，应该爱特别重视。上周发布伫美国非营利人工智慧安全网顶悬的公开批，内容简单清楚，批中强调减轻人工智能灭绝人类的风险，应该甲其他社会规模的重大风险，比如流行病甲核武战争共款，叫做全球优先的事项。共同签署这份公开批包含 ChatGPT 母公司 OpenAI 的执行长山姆阿特曼，甲微软、Google 这类科技公司执行长、AI 专家、学者甲公众人物有350人。阿特曼今年5月中参加美国参议院听证会时阵，就明白点出伊对人工智慧科技发展的烦恼。If this technology goes wrong, it can go quite wrong. And we want to be vocal about that. We want to work with the government to prevent that from happening. 人工智慧安全网也列举 AI 科技灭绝人类的几种情形，包含人工智慧整合到研发旧部的工具，进一步制作出生化武器，或者是人类最后失去自我管理能力，要完全挖苦机器。人工智慧身躯有 AI 高富之称的辛顿也参加这摆联署。伊强调，中国、美国、欧洲甲日本这国家拢应合作阻止灾难性场景的发生。辛顿最近搁一摆讲到伊对 AI 快速发展的看法。And my epiphany was a couple of months ago. I suddenly realised that maybe the computer models we have now are actually better than the brain. And if that's the case, then maybe quite soon they'll be better than us. So that the idea of superintelligence, instead of being something in the distant future,might come much sooner than expected. 不过，有部分专家认为，烦恼 AI 毁灭人类生存伤过沉重。不过，确实要注意 AI 科技可能改变未来救济模式，甲对隐私权的侵犯，甚至制造假信息对社会甲选举的冲击等等。特斯拉执行长马斯克今年4月先发表呼吁停止发展 AI 半年公开批。欧盟执委会主席冯德莱恩这礼拜也要会见阿特曼，讨论 AI 科技对全球的影响。公司新闻警方请编译。过来消息过来看，出入加油站就要特别注意。伫桃园的大溪就发生讲有一台山脚车伫加油站要驶翻头，险啊启动着加油加刷，停伫路口的奥多拜，加载这奥多拜驾驶车等的人赶紧走，才无发生意外。画面内底奥多拜加油加刷伫路口咧等，拄着当要正外的沙石仔车，加载骑奥多拜的人赶紧走，才无造成重大意外。会看不到，因为它有4叉啦。嘿，因为你刚好转弯嘛，它根本看不到机车，因为它高度高嘛。一部营业印影车于加油站内因回转时未注意到视野死角，不慎擦撞民众机车，所幸民众反应迅速，及时闪避。警方表示，车伫转弯的时阵，前后轮会产生大轮差，尤其是大型的货车也是拖车，大部分后壁拢有挂车镜，车身超过12米长，内轮差的范围相对较大。建议民众都要保持距离，或者是饲喇叭警示。大溪分局3日开始，嘛针对大型车展开2礼拜加强执法的措施，交通安全受到重视，要加强行人的安全。
桃园嘛伫咧学校、交通场站、大型卖场或者是病院等等附近的路口，实施行人车顶专用的时尚，甲行人车顶提早到的方式，减少人甲车的冲突。就行人走的时候，全部车都停下来嘛？对，不错啊。在行人人流较大的一个路口呢，我们都实施行人专用时项。那截至目前为止呢，我们桃园市一共有10处路口。交通局表示，考虑桃园号志路口人车交通的形态，甲其他的5都明显无共款，无法度全部实施行人专用的时尚。针对无符合这条件的路口，会采取行人车顶提早5秒至10秒下道的方式，达到人车分流，按算年底会增加到180台，来保障通行安全。记者综合报道。花莲的国立东华大学校园内底又搁发生车祸，一个查甫同学伫桥倒摆洗滑的时阵，去弄到电火条，人倒伫路边，送病院急救，嘛发现讲伊酒精浓度有超过标准哦，目前人是搁有性命的危险。接到有同学伫校园内底发生车祸消息，警方甲救护人员赶到东华大学内底救援，只看到一个查甫同学倒伫电火条边无意识，现场真乱，无其他车。本分队的救护人员抵达现场后，发现民众已经呈现昏迷，并且面部有这个大量鲜血。那本局救护人员立即给予包扎止血，以及 IV 注射以及这个断血源药剂的注射那患者我们后送慈济医院抢救。这当个读东华大学英语系13岁细汉学生一笔透早，骑机车经过校园内至学路，无细致伫转弯时阵弄电火条送病院急救了后，发现遗体内酒精浓度超过标准。潘姓男大生骑乘普重机，沿校区自学道东往西方向行驶自撞路灯，造成腹部受伤送医急救，目前仍昏迷中。经抽血检测，酒测值超过法定标准，涉嫌公共危险罪。东华大学这几年来校园车祸真多，尤其是这转弯的所在发生过几啊件死亡车祸。学校也想要装减速珠或者是测速设备，不过上重要也是护育动物爱骑较慢的。校内有2个回弯是在限速在40，但是一般校内道路我们都限速30了。机车的安全是校内我们的重大的要求事项。新生进来的时候还要取得家长的同意，而且还要有上课，课程完之后才给你许可。另外，花莲市石板路也发生机车甲小货车对撞的事件，其中53岁姓罗机车技师脑出血送医急救无效，双方拢无酒精反应，事故原因要搁调查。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马湾风台外围环流，甲东海岸上大的那站设伫海面的气温拢开掉，台东的基号渔港的码头嘛放弃，因为基号海峡是东海岸选湖的研究基地，或者是讲嫌码头拢互风台扫歹去，海面超过150种的选湖生态，实在是真使人烦恼。东海岸基会渔港码头海底沙石拢被冲起的码头，即马大型也会超过300港。码头顶悬定期渔网作业用的吊车过出去，已经无法度用。受到马洼台风的侵袭以及一个强浪的侵袭，码头面呢已经塌陷恐怕没办法作业，整个那个吊车已经倾斜下去了。基会渔港有47年历史，以前风台侵袭拢无造成重大损坏，不过这摆挡袂掉马湾风台外围环流引进的大型冲击，受损严重。其实这渔港是每年东海岸选湖搭体检的重要基地，海底选湖搭生态丰富，或者调查至少150种外各种选湖。即马码头拢被大型拍海去，或者烦恼选湖恐惊也受影响。在那个湾里面，其实有一些那个体型比较硕大那种围孔珊瑚，因为这次台风其实蛮扎实的，从它带进来的浪呢，其实冲击就会蛮大的。每年4到6月也记录过选湖生能，但教人讲，这是东海岸重要的选湖研究基地，伫风台过后会过来进行选湖体检。记者综合报道。环保署顶礼拜四审查协和电厂改建案，也毋过有在地团体冲入去会场抗议，所以审查嘛暂停这礼拜5阁要来进行审查。早起有环保团体是举行记者会，因指控政府的能源转型政策有真侪问题。
家人在地团体甲环保团体化口号，不满蔡政府无顾到反弹，继续推动协和电厂改建计划。时代力量立委陈昭华指出，迄时阵面对着抗议，中油甲3接外撒，即马4接受着反对，台电又搁甲填海区动线，敢若是开发面积变小，人民就要动气。在地团体更加不满，能源转型专门替海华来开刀，掠夺海洋历史重演，公民护海行动串联。公民护海行动串联。当年反对3接迫害海草大生态，发起全国性公投的领衔人潘忠正，是大力批评4接地方的公投和中央没收。最后我们也看到，在他们操作蓝绿对决之下呢，他们大获全胜了。他们胜了，什么输了？早教输了。我们的环境输了，我们的永续输了。顶礼拜4、25号，在地团体倡议环保署环评专案小组审查会议现场来抗议，最后是散会。环保署这届是安排这礼拜5举行延续的会议。在地团体强调，虽然家人护海公投和中央动来，但人民的愤慨会重新搁激发。礼拜5 6月2号会前往环保署表达立场。记者林社基文 SNG 小组台北报道。三总节神经科的医师月初因为无同意帮病人开巴氏量表，互家属拍，嘛互巴氏量表问题引起关注。卫生福利部按算6月中会甲劳动部来讨论，看敢要用照顾管理评估量表来取代。劳动部嘛表示讲会尽量来简单申请的流程。民间团体嘛建议讲，除了巴氏量表，其他各种的文件，希望讲会当互相信任，来减轻病人佮有照顾者的负担。5月初，这个县长的查甫人动手拍医师，因为医师无要开评估适龄程度的巴氏量表，互伊的妈妈。厝内若有适龄者要请外一看护，要经过医师评估巴氏量表，分数低过35分才有资格。但是这个制度定造成医师甲病人关系紧张。劳动部表示，当咧研究简化流程。初步应该是为头一届申请甲中心来申请，这个过程若是讲年岁较大的长者吼，咱来思考看，当然来检讨简化，然后搁去到病院中心来开巴氏量表的人数。另外，民间团体的雇主协会表示，肯定中央要检讨申请流程，但是也望其他文件的申请流程，拢会使同齐检讨。亲像当初适龄者毋拿巴氏量表，是有侪文件甲证明爱申请。若是各文件之间的适龄标准通互相信任，对适龄者甲照顾者来讲，拢会较利便。除了巴氏量表，我们在长照那边有另外一个量表，那还有什么身障手册等等，这些所有涉及的单位，包括社会局啊、劳工局啊，或者是长照中心在地方这边的，那当然是以中央的劳动部、卫福部这些相关的单位都要一起来把这样的量表整合，而不要让民众疲于奔命。伫6月中，劳动部会参卫福部甲医师团体做阵开会，讨论现行巴氏量表的制度。另外，伫现主时有80岁以上的适龄者，搁一摆申请外一看护，免搁再评估的制度。伫会议当中也会讨论扩大使用对象，针对外界有废除巴氏量表的想法，劳动部表示，烦恼会造成申请资源滥用，目前无考虑。记者阮郑俊友台北报道。来看国民健康署早起公布一份调查，看业者面对未买婚的少年消费者，敢会要求看身份证，结果发现业者的违规率平均是32%，槟榔档违规的比例上高，超过40%。因为婚害防治法伫今年3月已经修法通过，结婚的年纪已经提悬到20岁哦。国健署嘛强调讲，业者若属违规，上济是当罚25万。拒售烟品与儿少。大声发口号，国健署发布一份报告讲，去年4月到10月期间，找一群满18岁少年人去买婚，发现讲有3成2的业者无看身份证，就卖予消费者。槟榔档违规是上严重，有4成2，一般商店违规也超过4成，超市大卖场、便利超商的违规率也真高。连锁超商那它的比例就比较低一点点，那一般的槟榔摊就会比较高。
针对违规的现象，消基会是表示，除了爱业者配合以外，主管机关也爱严格稽查，才有法度把违规的比例降低。对，我们觉得可能在主管机关的部分呢，对于这2个部分，可能真的要加强这个查核的状况还有呢，要加强来做辅导。我想这个双管齐下才有办法来做得到，因为40%真的是蛮高的哈。婚害防治法为今年3月2日修正，未满20个人袂使买婚。国建署是呼吁业者爱看消费者的证件，若准消费者拒绝，就袂当销售。假使未互未满20个消费者，业者上当会当罚25万的罚款。记者柯嘉轩、谢桂林台北采访报道。台北科技大学甲美国德州大学阿灵顿分校合作相邻学术学位合停专班也毋过有部分学生无写台北科技大学论文，所以只取得美国大学毕业证书。教育部是表示讲，113年学年度开始停止招生，也毋过私校工会是批评讲，应该爱处罚台北科技大学，嘛爱全面来调查相邻学位的所有学校。唔免出国，上近2档就会当摕到双硕士的学位。台北科大甲美国德州大学阿灵顿分校，对105学年开始，就陆续针对高阶的管理、人工智慧也有大数据来合作相连 EMBA。但是所有人向教育部检举，逐档拢有一寡学生也未写北科大的论文，就摕到 UTA 的毕业证书，然后随休学。这个双联共同办学的精神，就是要两边共同完成嘛，要不然。我们就不要有这种制度啦。本来你学生要去念国外的，你就可以去啊。教育部表示，合作办学的规定就是2边拢要完成毕业的资格，才会当摕到学位。那照法律要求，北科大113学年度开始，这个学位的学程就要停止招生，也要求2校增加共同必修的课程，提出改善计划。北科大这边会辅导同学回来把论文完成。从今年开始，德州大学的毕业证书，不会由学生自己申请领走，会统一寄到北科大，由北科大代管。不过，私校工会却认为讲，北科大相连学位标出弊端，互人看到教育部对学术在职专班的管理无够顶真，也互部分大学有商业化的危机。这个案子看起来，不像是一个过失严惩北科大，而且要调查全国提供双联学位的学校。游英辉也讲，少子化的冲击，互学术专班已经变作是公私立大学的金鸡母。最近几档连续逼出论文偏离专业，也是世界草的问题。今麦国立大学的学术专班也出现问题，教育部应该爱要求各校较斟酌的，若无就爱受处罚。记者综合报道。高雄有3个新中学生得到今年的总统教育奖，其中读光华国中2年级的李怡珍伊是重度的听障。伫2会时装电子鱼，伊家己是真认真、真拍拼，克服种种的困难。即卖伊讲话运动拢表现了真好真正是真无简单。对教练的指示拍球，对一般的人来讲可能真简单，不过对李怡珍来讲，就要克服听力障碍带来机体无平衡。击球的时候，可能会在跑步的过程当中，可能会有一点失去它的平衡感。游泳它需要把辅具拿下，透过用看的方式，然后去调整它的一些姿势。规岛顶的奖状奖杯，甚至阁摕过新奖星全国朗读比赛第2名。读高雄光华国中的李怡珍出示着重度的听力障碍，2岁了后才到电子耳啊，互伊的世界无声变有声。想到还有很多的人在我背后支持着我，所以我就会放弃这个念头。我觉得我还是要努力，才不会辜负他们。经过练习，李怡珍会当用真清楚的口语来表达，佫会当教同学做功课。嘛，因为感受到正人的善意，想要回馈给社会，今年佫得到总统教育奖。虽然很辛苦，可是看到他今天一步一步、点点滴滴的累积起来，觉得其实还蛮开心的。除了李怡珍以外，高雄佫有2个囡仔得到总统教育奖。包含上细汉的王公国小4年的学生潘朴君，也有读福山国中2年已经第2届得奖，有重度肢体障碍孙逸伦，因拢用积极的态度来面对生活，证明有障碍嘛会当活出精彩人生。记者综合报道。
文化总会要带咱国内的抓风车剧团去匈牙利表演哦。除了庆祝布达佩斯建成150周年，嘛要专工表演给当地受用的乌克兰难民来看。这届是要来演出罗车闹亮宫，望讲互因会当感受到台湾文化快乐甲打拼的精神。团员认真地学匈牙利话，搁着利用有闲的时间制作演出的布景，就是因为抓风车剧团因要伫咧6月中前往匈牙利去演出，除了要庆祝首都布达佩斯建成150周年，这撮去搁有另外一项重要的目的，就是去安慰当地的乌克兰难民。相当接近乌克兰的地方，那同时能够有机会这个能够让乌克兰的难民以及其小朋友来观赏。我觉得这不只是文化作为外交的第2张名片而已啊！我想这其实是展现台湾其实是与世界同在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精神啊。目前匈牙利境内也有数十万乌克兰的难民，其中囡仔也占不少。剧团这边专工准备罗车闹亮宫这出戏，希望透过三太子这尊囡仔神的形象去给安慰。另外，更有准备2000份香灰袋要送给这些难民。哪吒也代表了一个小孩子面临那个困境的一个奋斗，去给他们的小朋友看看台湾文化的那种欢乐跟奋斗的精神。文化总会表示，抓风车剧团这边的表演结合本地戏、百家将也个北管，除了要把台湾的传统艺术推广到国际，也希望会当透过民间的交流，发挥台湾文化的软实力，用国民外交突破外交困境。记者林秀凯台北采访报道。歌戏国宝杨丽花对外台戏开始搬，计共是有60多档的舞台铃声哦。伊的铃声纪录片即马要开始制作咯。杨丽花是讲哦，伊希望透过这支纪录片，把伊所有的功夫拢展现出来，互歌戏艺术会当继续传承落去。熟悉的声音就知影歌戏国宝杨丽花一节目就要开始。讲到杨丽花，台湾街头巷尾同人知。杨丽花搬歌戏为野台戏搬到电视，搁有国家戏剧院。不过较少人知影的，杨丽花嘛演过转来安平港这挂台语电影。杨丽花感谢大家对伊的疼惜，伊嘛讲希望透过演过的画面，通把这挂艺术传给后一代。只要留的好的东西给下一代的人再去演，我不会演这个忠孝节义，我的绝交是什么，我都要留下来。我有多少的，我都要贡献了。80岁的时候，要不要再出来演一个？也有可能咯。我也很想。由公共电视、台湾电视公司、加国家影视厅中心3方共同制作的杨丽花纪录片《世纪初恋杨丽花》就要开始制作。在开镜记者会现场，主角杨丽花、杜迪丹阿兰加3方制作代表拢到场。它之所以珍贵，是因为可以把台湾的文化再造，透过这样的一部纪录片产生一种动力。如果我们杨女士是歌仔戏文化的造浪者，透过这部纪录片，我们相信可以鼓动更多的造浪者来推动整个台湾歌仔戏文化的向前。记者会现场也播出侪杨丽花以早表演的画面，世纪初恋杨丽花纪录片有杨丽花60年以来的表演记录，按算伫2025年播送。杨丽花讲，若无歌戏也袂有杨丽花，真欢喜通伫台湾奉献伊的歌戏专长。伊讲，伊甲这个传统艺术展现给大家，也望通互后辈继续传承。记者关长随台北报道。前 NBA 球星来台湾拍 T1 联名桃园分霸队的魔兽霍华德，昨已经飞离开台湾，登去美国咯。有真侪球迷去送机，霍华德嘛感动甲流目屎哦。后一个球季伊敢有可能佮继续来台湾拍球咧？霍华德是讲这是一个好问题，伊家己嘛唔知影。即到桃园国际机场，就受到真侪球迷热情包围。桃园分霸天下队用将魔兽霍华德30暗时准备离开台湾，无论抓帮或者是球员签名，拢无拒绝。球迷送机，霍华德感动甲流目屎，也对台湾感觉真唔甘。It's a very special moment to be loved here in Taiwan.
So thank you to all the fans for an amazing year. It's one that's I'll never forget this place. I'll never forget the amazing time that I had here with all the fans and all the people here. So thank you guys so much. 为离开台湾，霍华德抱小球杯进一个。今年37岁，霍华德去年11月底转战台湾职篮，最后20场比赛平均34.2分钟的上场时间，摕23.2分、16.2篮板加5助攻，虽然分把战绩无缘季后赛，不过伊也是摕到最佳外援。我们有来接机，所以我们也要来送机。要来送谁回去？今天要送国。绝对一定有正面的效益。为什么？大家都一定会有想要知道说有一个 NBA 球星来，他就是会想要有一个提升一个竞争力。之前霍华德讲台湾是国家引起风波了，对外会失礼，副总统赖清德是成员，这有啥物唔对咧？无需要为家己的认同避免会失礼。另外，下届赛季是唔是有可能搁当台湾拍球？霍华德安尼讲。That's a good question. I don't know yet. 霍华德甲芬巴无继续签约，下一季是毋是会来也唔知影。不过这部受选方已经为台湾拿单，组织一支强心社。记者综合报道。弟弟哦，若到热人，拢真烦恼讲温度上过悬，常常会有树林火灾。伫弟弟的南部，就有人甲饲的山羊全部拢载去树林，甲草啊食掉，用这款上自然的方法来做防火墙，避免讲导火时火炭了上厉害。甲火柜车内面即阵山羊特工队放菜叫因去食草啊，若拄着森林大火就较袂炭烧。Nuestro emprendimiento partió el año 2017, cuando nos vimos amenazados por un incendio y comenzamos a investigar qué metodologías podíamos usar que pudieran convivir con el medio ambiente. Y encontramos esta metodología que es la alternativa al uso de herbicidas, a la quema, a la poda y quema. 伫智利南部城市圣胡安娜当地人所做的这支山羊特工队。今年离家109月一座原始的森林公园，迄场大火是因为天气热搁大雾所引起，造成中南部有几落10个人死亡，几落千人受伤，未甲44万公顷的土地被烧掉，就是因甲规排树仔草食甲空空，变做一道防火墙，火才无过炭烧到公园内。A través del pastoreo, las cabras van comiéndose las zarzas principalmente y otras especies que crecen bajo el bosque, disminuyendo el combustible disponible en caso de un incendio, permitiendo que su combate sea mucho más fácil. Las brigadas, al estar limpio, como ven ustedes en el bosque, es mucho más fácil y accesible. Y de esta forma se evita que el fuego suba a las copas de los árboles. 研究人员讲，这种自然生态方法，若是当拍火防火，羊仔放会使，会当或者的土地变做较肥，防止土壤被侵蚀。公司新闻新乐配编辑。下晡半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7度，上悬29度；中部地区上低29度，上悬33度；南部地区上低30度，上悬34度；南部地区上低27度，上悬32度。华岛地区上低25度，上悬35度。再来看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